大家好，我是钟文，今天带小柠檬下去玩雪，这还是他懂事以来的第一场雪呢。来，小柠檬给大家打个招呼。哎，嘿嘿，哎，给他贴着这个小桶，看看雪大的话可不可以堆雪人。地上没有雪了，只有楼上有雪了。上楼，柠檬快点快点，到楼顶了，走，看雪去。快点。有没有雪啊？有。哪有雪啊？那都是冰。哎呀，都结冰了。哎呀，出来晚了，没有雪了。你们下面的是不是雪呀？今天这个雪人是堆不成了。柠檬，柠檬吧，凉不凉？哎呀哎呀！哎呀，玩的比闺女还嗨呢！天哥，啊？此情此景，你能不能用一个不带雪的词来形容一下？考我？我不会，你说吧。那个，护一夜春风来，却是万树梨花开。这个人家小学生都会。你讲个呀，你讲个小学生不会的。形容下雪的，还不带雪字的。黄狗身上白，白狗身上肿。你们看，建哥都会玩。大哥，啊，哎，玩雪不是这样玩的，过来，你们，我教给你怎么玩雪，过来，过来，玩雪怎么玩，我教给你啊，哦，哈哈，凉，好不好玩？这个你好皮啊！你问问柠檬好不好玩？好玩吗，柠檬？好玩。哎呀，柠檬摔倒了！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呀，哎呀，幸亏擦了后。你看他爸也不知道把儿子抱起来，就在知道在那儿笑。柠檬摔得疼不疼？疼不疼？疼。你们看，又飘雪花了。妈呀！你看看，拍不到。我看到了，哎呀，丫头盼这一场雪盼了好久了。妈妈，你问问裤子去呀，滑雪啦！啊，好好好。哎呀，你有没有戴上手套了？我戴上手套就不冷了。啊，你会滑雪吗？我不会滑雪，我会摔跤。那妈妈呢？你妈妈会摔狗吃屎。摔狗吃屎。走，我们先上楼顶上看看去。别看我们这儿是北方，一年到头也见不了几次雪。快点！来了来了来了。没有，我说上面的雪没人踩吧？你慢点！我的天，差点把我老腰给我闪了！爸爸，妈妈给我飘一个雪球，我看看。哎呀，哎，凉不凉？凉。慢点，慢慢滑。
哎呀，本来想看看雪景呢，你没看这天气，不是雾就是霾。爸，你看那龙井上都是雪。啊，我看到了。来，我给大家踩个小兔子。啥小兔子？嘿，嘿，嘿，这就是小兔子啊。啊。你看你妈踩的那个小兔子搞笑不？一点都不搞笑。对。我给你扶，你砸大了。爸爸，别跑，别跑！不跑才傻呢，不跑。你闺女太坏了啊！拿雪砸人家还不让人家跑。哎呦，我投降了，我投降了。我投降，柠檬，我投降了，你不能再砸我了。哎呦，你这个傻闺女！哎呀，建哥给他闺女堆雪人呢。哎呦，我的天，好丑啊，这个雪人！好，你们说这是个啥玩意儿？柠檬，你说这是个啥玩意儿？我也不知道这是啥玩意儿。哎呀，堆的啥呀？还是看我给大家弄一个看看吧。你给他踢坏。狗柠檬不干活，光在这儿给我捣乱。哎呀呀呀呀呀！不玩了，净给我捣乱，还是给他打雪仗吧。嘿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呀嘿！哎呦！咱俩啊，这没事，有点水。看我的厉害！看你的厉害！柠檬，你蹦起来跳一下，可好玩的。你骗我，你想摔我。哎呀，你的手印这么小，你看我的。好的大好的。爸，你的手好大呀。啊，对一下。哎，闺女那是小手，你那是熊掌啊。来来，把我拽起来嘞。哎烦死了烦死了。快点。行，你蹲下，我拽着你，行吗？对。柠檬，好玩不？好玩，太好玩，太好玩了。常磊在干啥？妈打我！我跟你拼了！哎，投降！投降呀！哎呦，柠檬忙着呢，你帮谁呀、啊？帮爸爸。帮爸，咋的？柠檬，你傻了？傻，我傻了。玩不玩了？太冷了。太冷了。使劲上手了。我们手都冻这样了，倩哥，你手怎么黑了？你才黑了呢！好了，不玩了，回家了。今天就这样吧，太冷了，拜拜吧。拜拜。杨妈，回来了，砸他头上。哎，小柠檬。哎呦呦，爷俩还玩漂移呢。对不对，杨妈？对。哇，真的下雪了，美是美，就是有点太冷了。哎，哎呦。偷袭我是吧？跟你拼了！哎，这儿怎么还有一只小兔子？这谁呀、啊？哎呀，你们听，这个脚踩在雪上咯吱咯吱的声音太好听了。骗子！啊！哎，你偷袭我！欺负不了大的，我欺负这个小的。哎！哎！哎呀，这爷俩造反了！看看冻的这个家伙，不玩了。嗯，太冷了。建哥，你不怕冷吗？出家人怕什么冷啊？你这什么梗啊？走了，回家了。建哥说给柠檬造一个那个小雪橇，拉着他跑。哎呀，这是做好人好事呢。看那个架势，小时候没少烧雪哈。冻坏了吧，柠檬？太冷了。太冷了。还笑呢，你爷俩就是耳朵后面打井掰坏头，来上去试试，来抓住试试抓住行不行啊？对吧？
圆的。这一根是柠檬拽的，这两根是我拽的。哎呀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哎，再套个绳，这样加长就更好了。要去外面去了。这是丫头长心眼了，知道戴手套了。快点，快点。来试试行不行？哎嘿、哎，挺好挺好。上上上！哎呀，坐好啊，抓结实。坐好了吗？哦吼！对不对？我怎么感觉闺女那么重呢？我都拉不动她。我来。很好呀！哎呦哎呦，爷俩还玩漂移呢！来来，闺女下来，我试试来。哎呀，我也体验一下这个雪橇，拉呀！拉不动。还让这个老牛把这蹬架走。这是闺女单独定制的，没有我的份儿。来，还是让我闺女说，你能拿着拍吗？能。好。你拿好啊，我在后面保护你啊。嗯。啊，让妈妈给你拉，行不行？行。行，妈妈，走吧。走吧。对不对，姨妈？对。太爽了！太爽了，我不爽了。少废话，快点走。等等我，姨妈。不等。你造的这个玩意儿不行，你看下边都拉坏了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多的事呢？凑合着玩就玩了呗。你这会儿没雪了，我干嘛？我不拉你啊。不用你拉，你推我一下。哎呀，来，推一下，推一下，来。哎啊！这，你骚我活呢？我家你不玩了，不玩了。你说啥？你俩睡我去，真是鼓捣了半个小时，玩了五分钟都废了。你看，我打雪仗好玩了。打你了？哎，也不会。哎，怎么还有偷袭的？不讲武德。咱们就去写了。拿个东西扫一下车，人家都在清理车，我们在玩雪。柠檬。别玩了，走了，清理上去了，快点！又是坏丫头，这不跟我一伙的，叛变了！哎呀，什么人呀，都扫人家鞋里去了。妈妈过来，咱俩打雪仗。好。那是什么球啊？嘿，哎呦！让你给我捣乱！这个人光在这玩也不干活，看啥？赶紧干！让你不服气！哎，哎呱，闯祸了！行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吧，拜拜啦！嘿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文。今天我准备了一个给老公泡一坛药酒，不知道大家有。
再加根人参。好了，天山雪莲酒泡好了，不知道能不能给老公增加一下功力。哦对了，应该是枸杞人参天山雪莲酒。好了，不知道老公回来会不会夸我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啥事情？哎呀，别这么可怜了，走，带你娘俩去滑雪场。真的？真的。怎么样？这个地方好吧？造雪场？那不是雪吗？你们玩去喽，快！这造的雪和下的雪没什么两样。这样吗？哎，我知道你得偷袭我。我天哪，真是真冷。好玩。好玩。你这是做的啥？我给一个爱心。哎呀，你这个爱心碎了。你干啥呢，燕子？不知道谁的小雪人，我把头抬起来了。嘉欣，哎，杨萌，哎，雨子，哎，杨哥，你给我看我这个服了吗？我不服，那个女的欺负我一个。哎，哪个是我媳妇啊？哎，分不清媳妇了，还掉装备。哎呦，这是谁呀？哎，哎呦，哎，那啥欺负我，内讧了吧？这谁呀？你还想撂我呢？哎，服不服？不服。杨哥，你也不行，反规。一和二三，不行了。你看逗着牛虻。我不服，大的打不过，打小的。这个人是真坏啊，欺负人家小的。哎呦，太坏了！我给这都自找的。我要不坐这儿，他们啥时候也打不过我。哪个小坏蛋把血塞我兜里了？还有小摩托骑，多好玩！哎，刚才摔跤摔的膝盖疼。哎，我也想上。你上不来，走开。小马拉大车。啊！太吓人了，还得摔人吧？他太轻了，我得爬坡了啊！戴好帽子啊！感觉好凉呀，太沉了，玩不了。你看我，你踩一个坑，这个玩意儿太厉害了。哇哇，今天玩的真过瘾啊！行了，就这样吧，玩完了。来了，妈妈。咋了？今天摔跤谁撞我胸口到了？我怎么胸口疼啊？